周四，俄罗斯南部城市顿河畔罗斯托夫发生一起爆炸，一名男子在学校附近发现可疑包裹，打开后随即引发爆炸，男子受伤。警方表示，包裹里的手电筒经过改装，被放入了爆裂物。事发后，当局派出大批人员到场调查，学校已关闭，禁止学生出入。同一天，圣彼得堡警方在一居民楼发现爆炸装置，当局疏散居民，封锁附近区域，随后安全拆除爆炸装置。另外，圣彼得堡地铁爆炸案发生后，警方第二天搜查了嫌犯贾利洛夫在圣彼得堡的住处。这座公寓距案发地点20公里，嫌犯在案发前1个月搬进去。调查人员在寓所找到自制炸弹和不明粉末，已送交相关机构做进一步分析。贾利洛夫的邻居表示，嫌犯非常安静，从没有听到他房间发出任何声音。新唐人记者曹晶、妍希综合报道。